谷歌日前表示，中国济南的黑客试图入侵数百个 Gmail 电子邮件账户，国际网络安全再次成为舆论焦点。而就在谷歌发出公告的第二天，中共解放军军事科学院发表长文，暗指全球网络战争始于美国。目前，美国联邦调查局已经对此事展开调查，中国黑客的真面目或许能水落石出。解放军科学院的《网络战怎么战》一文，只字未提中国黑客入侵谷歌电邮用户事件。但文章说，近年来网络空间博弈的龙卷风席卷全球，舒特攻击、阵网病毒、维基解密、中东北非事件接踵而来，给世界带来极大的冲击和震撼。这背后都有美国的影子。旅居美国的中国问题观察人士张伟国表示，中共官方报纸刊登军方学者这样的文章，恰恰说明中共政府的言行不一。你看到他不是自己要检讨，或者是一起来参与商量这个问题的，他马上就把什么元凶啦这一类东西，把中东这个这样一些最近这个革命形势的变化，马上跟这些连在一起，完全无中生有的。你看六四发生的时候，他就中央情报局在策动的。现在蒙古这个发生这个事情了，就是外面人在境外的这个势力在煽风点火。自去年年初以来，谷歌至少第三次指称自己的业务受到来自中国的干扰，而这次的黑客事件，谷歌表示，他们发现这起入侵行动来自中国济南，受到影响的客户主要为美国资深官员、中国人权活动人士、亚洲国家的官员、军人及媒体记者。中共外交部发言人洪磊6月2号在例行记者会上抛出典型辞令，声称这种指控是不可接受的。中方支持黑客攻击的说法纯属无中生有，是别有用心。回顾这个历史，中共这个建政以后，好像他从来没有承认过错误，从来没有承认过他要承担的这种责任。再大的这个事实摆在他的面前，他都会抵赖的。要承认也是私下关起门来讲讲而已。近来，大陆媒体上不乏有关广州军区建立网络蓝军，以加强对黑客抵御和抗击的报道。不久前，中共国防部发言人耿雁生曾对《泰晤士报》证实，该部有一个编制约30人、由 IT 高手组成的特别部门。这一说法验证了西方关于中共拥有一支网络部队的猜测。美国国防部长盖茨日前出席亚洲安全会议期间提出，国际社会应该共同讨论制定相关规范，控制以黑客侵袭为特征的网络战。盖茨表示，如此可以在未来避免一些重大冲突的发生。通过这些规则，可以共同判定什么样的网络行为是可以接受的，什么样的行为可以被定义为战争行为。世界上太可行了，5%还是中国，所以中国是世界上网络攻击最厉害的国家。以前的网络上没有规则嘛，所以中共可以肆无忌惮嘛。现在人家就说了，就是你不要对我网络攻击，我马上就视为像战争行动。这就是说，美国开始制定国际上网络战的规则了。以前没有规则，中共这个就是说没有规则他就胡来，他是率先制造很多麻烦，逼着国际社会制定规则。此前有报道指出，美国军方正在为网络战制定首个军方指导原则。五角大楼表示，如果美国遭到网络袭击，当局将不排除任何可能性，包括对网络袭击做出军事回应。新唐人记者王子琪、葛雷综合报道。